刷到我了，先别划走，我们一起来玩一个游戏，用我以为来造句。我先来，我以为你不会离开我，我以为我们会结婚。你敢听真话吗？给我20秒，带你认清现实。这段话记得点赞收藏，在你快要坚持不住的时候，记得回来看一看。你见过母亲羡慕别人的目光吗？你见过父亲苦苦哀求别人的样子吗？老大不小了，别再混日子了，别等到父母需要你的时候，你只有眼泪一无所有。如果哪天你喜欢上了别人，你不用告诉我，也不用跟我说对不起，你就安安静静的把我给删除，剩下的我自己熬。可惜我们回不去。有的人在等一个消息，有的人在等一个好友验证，有的人在等一个熟悉的电话，你呢？你在等什么呀？我吹过你吹过的晚风，那我们算不算相拥？我没有后悔遇见你，只是觉得好遗憾，爱了这么久，最后连个像样的交代都没有，突然觉得好心疼。终于知道为什么输入法打出要嫁就嫁，后面一定会出现灰太狼，因为那一句我一定会回来的，只有他一个人做到了。